办事处七一村附近时，车不动了。因为暴风雪，交通已经陷入瘫痪，无论交警部门还是消防官兵都无法及时赶到，车上的乘客心急如焚。这时候大约在10点钟左右，然后还跟家里还联系不上，因为那时候正好赶上那个手机没电了。我当时接了一部电话给家人打电话，我说我老公我快支持不住了，我真的我支持不住了。当寒冷一点点侵入身体，当黑暗夹杂着暴风雪包围所有人的时候，客车前面突然出现了一个人。上车以后就说我们家离这块能有50米，然后你们全车的人都到我们家去。大半夜突然出现这么个人，大家伙都有点懵。我害怕，我不敢去，我前怕狼后怕虎。虽然在车上挨饿，但是那是安全的，上他们家万一遇到其他意外，我根本与外界失去任何联系。这位师傅似乎料到了大家伙的反应，仍然苦口婆心地劝大家伙去他家暂避风雪。我怎么的我得去把他们劝下来，哎，就不能在车上的也许。车上的人思来想去，终于决定跟着这个陌生人。也特别这个热情，哎，人家对象下地呀、啊，插大米粥啊，啊，就把那个咸菜全找出来了，哎，当时我们挺感谢人家。你看到这种情况，把那个车上人都叫去了，哎，都叫去了，所有的车人全叫。因为那天是元宵节，他们把元宵给我女儿，因为女儿是车上唯一一个儿童，她受的待遇是最好的。虽然只是粗茶淡饭，但是却让所有的人心里暖暖的。这个时候大家才知道这位好心人名叫蒋吉福。就这样，大客车上的30个人在蒋师傅家里安稳地度过了一夜。第二天早晨我正好我就叫我媳妇下地带给住一锅饭，饭也住好了，他们车也通了，哎，就是救援车也过来了。暴风雪过去的第三天，蒋吉福收到了一条短信。我是被困大客车上那对母女，十分感谢那个风雪夜你们的热心帮助，我们昨天平安到家，再一次深表感谢。温暖的心情可能要被下面的这一场火灾弄得很紧张。今天上午11点的时候呢，沈阳于洪区的正发鞋材厂突然发生大火了。我们赶到的时候，大火已经被扑灭了，但是听周围的人说呀，灾难降临的时候，火势当时是相当的猛。着火的是正发鞋材厂的鞋跟车间，200多平米的车间内全部过火，所有的原料和设备都已经被烧毁，墙体外面也被大火熏黑，连塑钢窗都被高温融化了。车间内有大量油漆和强力胶，遇明火后燃烧，几十米外的地方都能闻到强烈的刺鼻气味。第一个发现着火的工人在看见滚滚浓烟之后，马上拨打了火警电话。只拿着灭火器一打上去之后吧，它冒烟，然后呢，大伙就拿铁锹往上铲雪。幸运的是，发生火灾时车间内没有工人，所以没有人员在火灾中受伤。上午收拾卫生，准备明天要开工，这工人刚回来嘛。里边当时有几个人？没有人，都到食堂吃饭去了。大火还烧毁了车间内的3根横梁，消防官兵提醒附近人员不要进入到车间里，因为房屋随时有倒塌的可能。车间的工人在生产过程中只需要向模具内注塑加工鞋跟，根本没有产生明火的可能，所以工厂负责人怀疑是新来的工人违规操作造成火灾。有些他们新来的工人从来没做过的，比如说老工人带过来新来的工人，他们可能是把有些东西放在不应该放的地方。那现在呢，不少工厂都是雇佣了大量的农民工，那为了赶进度啊，很多工人是没有受过这种专业的培训，然后就很匆忙的上岗了。所以在这里必须要提醒这一下这个很大意的这些老板哈，安全生产教育那是非常重要的，千万别因小失大了。好，节目最后呢，我们来关注一下本周的第二位的周奖获得者会花落谁家。先看一下滚动起来的手机号码。好，获得奖品的是133，手机尾号是6792的观众，恭喜。那奖品呢是由南京大罗沟有限公司提供的价值2000元的电动自行车一台，或者是由他们提供的同等价值的秦淮三日游，恭喜。好，节目最后我们同样还是要关注我们互动话题的参与情况。我们今天探讨这个话题呢，是将农民工子女平等受教育纳入到立法规划是否有必要？那给出大家3个选项了啊，有必要、没有必要，还有其他。那么我们也看一下观众朋友们都是怎么说的。那手机尾号是2659的观众，他选择了 C， 他说应该让所有的孩子受到教育，但是也要考虑到城市教育资源的承受能力。好，手机尾号是3414的观众呢，他说了有必要，公民生存、就业、受教育的权利都应该平等。2000多年前孔圣人不就提出了吗？有教无类的观念，时至今日我们反倒又忘了吗？手机尾号是1363的观众也是觉得，既然学校暂时还不能取消择校之类的费用，那么只有通过立法来保证农民工的权利了。
好了，再关注一下健康一身轻的内容。为人父母哪有不为自己孩子好呢？但是发现孩子经常会非常叛逆，但为什么会叛逆呢？健康一身轻里林博士将会。沈阳市天桥中医院鼻咽喉科专业，沈阳市天桥中医院鼻咽喉科专业，咨询电话 024-6250-1656。